好，没有关系，还是我们新的这个内阁了哈。这些人没有入阁的原因，是因为仇恨值吗？还是现在民进党继续在玩一个所谓大风吹的游戏？到时候恐怖破口会现形呢？哈，我们来看看昨天这个有点紧张深色的小白兔哈，这个温暖的大人哥哈，陈建仁他说，其实我对接阁揆是有犹豫的，因为我必须放下学术研究工作啊，而且那个苏贞昌的成绩太杰出，怕自己无法挑起重担。这句话翻译成白话就是苏贞昌太凶悍了，我没有办法跟他一样，我好坏哈。那然后呢，网友就开始炮轰了，说你看。这个就是矫情啦，哈！如果这样有犹豫的话，就是矫情啊。而且呢，这个蔡总统给他的4大任务是隔靴搔痒，哈。因为昨天孙亚千也说了，如果只有这么多的任务，你之前7年在干嘛了呢？而且苏贞昌也做了4年啦，难道都没有做事吗？哈！而且可能需要一个新的两岸论述，给我们这个。民众安全的感觉啦，尤其是他可能一上任之后，搞不好啊，连这个办公室都还没有熟悉，碰上的可能就是麦卡锡要访问台湾了。因为这个烫手山芋恐怕即将引爆的又是再一次的台海危机。哎呦，陈建仁，我真的替你捏把冷汗哈。那当然，对于这个新的这些这个内阁的成员，很多人都有很多的评论，我们一一来看看哈。首先，赖士葆委员说，这个内阁改组就是绿色大班风啊，不是用人唯才啦，国家怎么会进步呢？好，放来放去也就是这些人啦。哈，议员游淑慧说，有人说我之前的预测名单太准了，我不是神通哈，而且重点是我也没有内线哈，而是民进党派系分赃、用人为私的剧码，太容易猜啦，随便都可以猜得到哈。然后巧芯说什么？巧芯特别关心的是陈时中啦，哈，这个阿中，哈，他说民进党现在要重新造神了，因为没办法啊，陈时中已经跌落神坛了，哈，神话破灭就可以丢掉了。这个绿营哈，现在对于陈时中讲叫做可歌可泣，不是赞扬他哦，而是可以切割，可以丢弃。好伤心哦，所以呢，要把当初这个造神的模板，现在复刻在陈建仁的身上哈。因为当时那个防疫5月天的时候，陈建仁给人就是那种很温暖啊、很勇敢的那种形象，但是后来跌落神坛之后就不一样了，所以现在想把这个模板再放到陈建仁的身上去哈。那另外就是这个呢，传出呢有人掌握了潘孟安论文比对的内幕，哈，那如果等他担任大卫的话，就会公布。那最新的消息是，潘孟安昨天在接受访问的时候说，他不会入阁，因为接下来他想要帮赖清德选总统。他说他跟赖清德是好兄弟，所以他决定要这个不会入阁，他要帮赖清德。哈，另外就是陈吉仲留任了。不是一直说他要走吗？哈，怎么他又留了呢？哈，说又要之前说回学术界啦，然后说什么戒掉的期限已经到了，结果还是可能继续当农委会主委，目前还没有确定哪是可能啦。哈，郭正亮就说了，农委会主委是真的找不到人了吗？好，如果是陈吉仲留任的话，可能会让民进党又出现了一个大破口。好，另外还有就是蔡明燕接任国安局长，他是原本是外交部的政务次长。好，范世平教授说，其实蔡明燕不是白纸一张，哈，凭他的专业历练，进入状况不难，哈。比较大门槛来自呢，就是比较大的一个门槛是来自组织的文化，因为在整个国安体系当中，是蔡英文总统是一把抓的哈。这个蔡明燕有没有办法进入这个大门槛呢？这个组织文化有没有办法可以融入呢？这可能是他的一个关键了哈。那另外还有考量疫情的因素。还有熟悉卫福部的业务薛瑞元也可能会留任哈，那留任其实没有比较差啦哈，因为原本说如果他会被换掉的话，换上来的可能会是王必胜。那大家觉得这2个人有哪一个比较好嘛？好像真的没差了哈。然后所以呢，网友就说了，绿营的小圈圈玩大风吹，然后有人说陈时中仇恨值太高了哈，然后还有人说陈时中仇恨值连民进党自己都怕。不是啊，重点是当时陈时中也是民进党拱出来的嘛哈。这一下呢，阁揆变成什么？
阁揆哈，傀儡的傀，所以大家也说嘛，就只是个人形立牌，后面呢一直在这个调度的哈，其实是蔡英文总统。好，那再来我们就看到这个蔡明彥了哈，蔡明彥要接国安局长，他真的能够驾驭情治机关吗？前立委蔡正元就说了哈，其实蔡明彥呢是蔡英文总统哈栽培已久的一个暗棋，所以这次刚好借这个机会把他放到这个位置上。上台了以后呢，那他一步一步走入实际上操作国安问题的工作，所以他被委任为国安会的副秘书长。那同时也是以这个资历呢，外派当欧盟跟这个驻比利时的代表。其实这个重点就是说，就是操作欧洲的体系。那在欧洲的体系对于这个台湾的一些安全的影响，虽然是不如美国跟日本、新加坡哈。以及东南亚，但是基本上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位置。那调回来以后呢，他当然在国安体系很受蔡英文的信任。那现在呢，竟然说在国安体系有从事那么久，去调任国安局的局长哈，这个是继陈明通之后啊，这个第2位学者出身的国安局的局长。那未来的表现如何？因为国安局本身是讳莫如深，外面也不得而知了哈。比起国民党以前喜欢用军情单位出身的人呢，是完全不同的思考哈。所以在国安的实际操作上，他可能比较倾向于对于这种情报资料的分析跟整个安全环境的研判会比较多一点。所以这个人选目前来讲，不能说他好或不好，对或不对哈啊，因为我们没有足够的资料来判断。好，谢谢米粒的抖内，因为刚刚好像网友会员有被卡住哈，所以米粒说谢谢这个框框协助大家处理这个他们的这个留言。另外，雪儿也抖内进来了，非常感谢制作人的帮忙哈，因为他们据说刚刚都被卡住了。那现在祝福中天财源广进，日进斗金，兔年行大运，谢谢你哈。同样也祝你兔年行大运哦哈。好，所以大家现在如果留言还有问题的话，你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哈。再来还有这个是谁？恐龙妹也抖内了，哎，怎么突然好多抖内进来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支持。但是要检查一下你们按赞哦，我们冲一下3000，好不好？好，刚刚提到这个陈时中啦，哈，那徐小新说，现在民进党已经把他丢掉了，哈，必须要重新再造一个新的神，就是陈建仁这个大人格，哈，用温暖的形象，而且这个巧心用了一句非常妙的话，叫做可歌可泣，哈，是可以割掉，也可以弃掉的，哈。陈时中真的是也是蛮惨的。我跟大家讲哈，我是太熟悉民进党这个打牌的方式、出牌的方式啦。他们大概就这几个，他们现在在做什么呢？在重新造神哈，因为呢，民进党是一个要透过某一个，就在一个特定期间里面，有一个特定的政治明星去吸引中间选民跟巩固他们的支持者的风潮的一个政党。所以呢，就算他们现在是碰到一个政治明星出缺的情况之下，他们就是在里面要找谁呢？找赖清德吗？不，你有看到这个有人讲赖清德是什么清德哥什么之类的，给他很温暖的口号吗？完全没有，好，几乎没有人谈论他嘛，就是说他是我们的这个副总统，然后呢党主席而已嘛，没有给他什么绰号，没有给他讲什么特质，没有把他包装的跟神一样。但他们对谁做这件事情呢？对陈建仁做这件事情，所以很明确的就是陈建仁是在这一波民进党最喜欢讲认知作战，其实他们这种做法，坦白说也是认知作战嘛，就是在造神的过程当中锁定的对象。上一波锁定的对象是谁呢？非常清楚，叫做陈时中。大家记得吗？从疫情期间开始记者会，然后那什么一夜白发，睡在哪里？然后今天多辛苦，那明天多可怜。阿中部长阿中还不能叫他陈时中，要叫阿中。任何攻击陈时中、批评陈时中的政策的人，就算你是就事论事，网军全面出征你。他们对于他们要造神的对象，就是用这样的方式，这个已经是一个模板了。我看到已经是一个模板了，所以他们要把当初对陈时中的这个模板复刻到陈建仁身上。在陈时中之前，那蔡英文在选总统的时候有没有做这种模板？有嘛？叫什么？
辣台妹，哈，这辣台妹也是一个模板嘛啊，小英是辣台妹，你看她对习近平这个很近多狠，然后把她刻意这个抗中保台两个连接在一起，所以他们在每一个时期为了选举考量都会造神，从蔡英文到陈时中再到陈建仁，那造神造起来跌落神坛怎么办？跌落神坛踢掉就好嘛！你看陈时中，别的县市首长或者是说县市首长的团队里面的人败选了，还可以升官。你看管碧玲，陈时中竞选团队的，还不是升官？可是这一波人事名单里面好像没有看到陈时中。对，陈时中落选以后，那么努力的帮其他人辅选，导致其他人都落选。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怎么没有任用他？我们都没有看到陈时中同样是推销高端疫苗，陈建仁可以做行政院长，为什么陈时中不能入阁？好，所以嘛，造神话破灭以后就丢掉，可歌可泣。可是这一波的造神，大家要注意到哦，蔡英文整个英系要推的是陈建仁，跟赖清德一点关系都没有。好，另外我们再来看到，就是这个农委会的主委陈吉仲，本来说要走了，怎么又留了呢？好，郭正亮就说，其实他本来真的是要走，但是实在找不到人可以接农委会，所以他才会留下来。有一个人好像还是留下来了，所以这个人可能会成为国民党的大破口。谁？陈吉仲。哦，对，陈吉仲。对，我现在因为本来农委会是要换潘孟安，可是就是国民党坏嘛，把人家吓到了。结果陈吉仲现在好像还留着。对，陈吉仲好像是留任的。我认为他是应该要走人的啦，可是目前就是没有听到，找不到人。目前还没找到人啊。那就是他过去真的有留好几个部长啊。就讲话根本大家都听不懂，说你起来攻杀会，然后还要跟人家硬杠，在这个郑文灿强势进去来调整那个内阁的风格的情况下，有可能大家好像都突然变得很有礼貌那样。对，然后彬彬有礼的那做事充满了这个体谅啊，然后说以及温暖与爱。委员你需不需要预算啊之类的哈？会不会太少啊？对。有一些睡眠问题的话，可以来试试看我们旺旺推出的这个梦梦水，睡前30分钟喝上1包，就可以让大家清爽无负担。告诉大家在哪里购买，这个地方有我们 QR code， 扫描一下就可以到快点购网站上头来购买。这里呢有我的推荐代码 CTI321，邀请大家多多支持。